殿下，何事？荣锦回话了，我就知道他会见我。备马。 景世子，别来无恙。今日平城凭空出现一支副骑军，我很想知道是谁在背后默默的操纵。看来这风声传得比我想象中还要快。叶天意，你顶着我的身份招兵买马，打着我的旗号祸乱边境。 你当真以为我对你丝毫没有办法吗？景世子志气无双，自有百种法子来对付我。可是城门失火，殃及池鱼，景世子这般心怀无辜，哪怕是为了平城百姓，你敢轻举妄动吗？你到底要做什么？我那四弟视你为眼中钉。 你现在处境堪忧，比我更甚。与其苟延残喘的活着，不如与我共谋这天下。原来三殿下大费周章把我逼至绝境，就是为了这个。你可真是好一通盘算啊！我是一次次从地狱爬出来的人。 所以比谁都信奉一个道理：人不为己，天诛地灭。此时此刻，天下人都以为这起兵叛乱者是你荣景，就算你长满了嘴，也说不清楚。所以我劝你，还是为自己好好考虑考虑。如此说来，今日我若不和三殿下您合作，当真是无路可走了。没错，现在帮我。 就是帮你自己。那敢问一句，我若帮了三殿下您，能得到什么好处呢？据我所知，齐国国灭至今，仍有数十万不愿投降的前齐百姓，流落在外，生活凄惨。我想景世子应该不会对此无动于衷吧。 或许我此刻该称你为齐国太子殿下。你的身份其实不是什么秘密了，知己知彼，才便于我们谈条件嘛。我在此许诺，你若助我，今日夺得天胜，他日我必回报你城池封地，帮助你的子民安家落户。 如何？听上去的确很令人动心，所以你是答应了，还是不必了？为何？我所提条件，不一直是你心中所想吗？不错，不过我这个人素有洁癖，不愿伸张惠臣，手染鲜血。 齐国子民，我自会妥善安置。至于三殿下，我还要奉劝你一句：好自为之，回头是岸，否则你只会引火自焚。 主子如何？叶天意想拉拢我与之合谋，还真是敢想啊！主子怎么会和他这种人为伍呢？看来，叶天意是要反叛到底了。公子，我们。
没错，叶天一的势力日渐壮大，想要阻止他只有一个办法，和叶清染联手。只是如今叶清染视我们为仇敌，想说服他实属不易。娘娘，南世子日间来信说让您别过于担心了，他也派人正在寻找小太子呢。南世子还特意嘱咐，此人夺走小太子并非以作要挟，想来最终目的还是折磨您和皇上。所以我更应当每日梳妆打扮，沉着应对，相信灵儿终有一天会回到我身边的。皇上，臣替您宣军医，无妨。所召七大副将进帐议事。皇上，您近日身体羸弱，定是日夜带兵操劳过度，您还是休息一下吧。朕说无妨就无妨。皇上，我们在新野坡的粮仓遭到放火突袭。你说什么？皇上，皇上在星野坡被困，这可如何是好啊？皇位空悬，这终究不是个办法呀。依我看啊，皇上被围，朝中应该即刻发兵救援。对，救？怎么救？我倒要问问诸位，现在朝中可还有救援之力吗？我等身为人臣，难道对皇上的安危就这样弃之不顾了吗？好啊，没有任何人拦着你李大人尽人臣之责。你大可以带着一二百府兵，七八十家丁到战场上与皇上同生共死，亦或是说是去送死。你皇后娘娘驾到。重逆无道，罔顾人伦，你说的什么混账话？参见皇后娘娘。平身。谢皇后娘娘。国不可不守，皇上更是不可不救。后宫不可干政，这金銮殿怕不是娘娘应该来的地方。本宫是一国之后，皇上是本宫的夫君，商议就夫君之策，本宫也来不得吗？皇上被困，臣等一致认为现在最好的决策便是按兵不动，与叛军谈判。按兵不动？皇上为了社稷平顺，不惜亲自上阵杀敌，而今被困，你们却统统选择作弊上官，不觉得愧对高官厚禄，不觉得厚颜吗？怎么都不说话了？不是臣等不救，而是皇上出征已率出所有的精锐，现在朝中一无主将，二无兵力。臣敢问皇后娘娘，您可还有什么其他的办法吗？办法都是人想出来的。好，既然你们不救，那本宫就亲自去驰援皇上。
简月，哥，我要去救清染，你一定要帮帮我。帮，必须帮。她再怎么说也是我妹夫，你放心吧，简月。我现在已经联络了爷爷的旧部，开始集结军队了。但是，必须得到朝廷的首肯。本宫现在就可以下旨，准许你率军驰援。是。那你们一定小心些，我在家里等你们回来。你说什么？他怎么会被围困呢？宫中所有人都如此议论，想必消息不会有假。这怎么会呢？这前段时间还频频传来捷报，怎么突然就……娘娘，算算时日，生生不离的反噬也许已经发作了。皇上此番战败，会不会和蛊毒反噬有关？是吗？娘娘，您口中总说不会再为皇上流一滴泪，可皇上在战场战败时，您的心分明也跟着在这宫墙内流泪啊。阿武，替我去收拾行李。您这是要？我要去找到解药。无论他以前待我如何，我都不能眼睁睁看着他死。你赶紧安排下去，把所有需要的药材都从乐器给我找来。是。玉宁，你这是要去干什么？刺杀叶天一。不行，你不能去，给我。我再不去就没有机会了。你这样莽莽撞撞的去找他，不仅连仇都报不了，搞不好连你的命都会搭进去。我不管，这个仇我必须要报。玉宁，你别赖我！你听我说，玉宁，我问你，你相不相信我？来人！皇上，您终于醒了。刚才是什么声音？是臣，臣在杀马。你杀了战马？皇上恕罪，军中已经断粮绝草，臣只能让将士们烹马而食。朕睡了多久？现在战况如何？您已昏睡半个月，目前咱们被敌军困在新野坡，朝廷已无援军可搬。是朕对不起你们。皇上，叛贼简直欺人太甚，他派人每日斩杀我们100俘虏，挂枪示众，简直……此去不过是想让朕去他营中受降赏慰罢了。皇上，难道咱们真的走投无路了？皇上，皇上，皇上，替朕言默，皇上是要传信帝都吗？不，
去信给荣景。荣景，明日辰时，星野破一绪，叶清染。殿下，信上怎么说？他约我明日前往星野破一绪。那我去告诉荣峰和莫格，让他们明早与你一同前往。不必了，他约我单独前往。独自一人，这怎么可以？你和他之间隔着国仇家恨，自己去太危险了。不论是国仇或者私恨，我都要当面向他解释清楚。为了消除他的芥蒂，我必须只身一人赴约。可是你放心吧，他是一代帝王，不屑使用小人伎俩。更何况我感觉他似乎……皇上，可否给臣一个解释的机会？今日只有你荣景和我叶清染，没有君臣。参见皇后娘娘。皇上人呢？皇上此刻正与荣景在星野坡。荣景。其实我心里也明白，明明是叶氏道国，而你却故意隐匿太子身份，甘愿向天圣俯首称臣，为的无非是天下百姓大仁大义。今日叶氏千疮百孔，而荣景你自然也有收回河山的权利。你误会我了，我知道你是天圣新皇，我是齐国少主，两国百年来的血仇横亘于你我之间，不是几句解释就可以消灭的。但至少现在，我希望皇上能够再相信我一次。我曾经的确因为国破家亡而满怀悲愤，但我心中从未有过复国之念想。何必假惺惺？你的大军已势如破竹，已经快要攻入帝都了，不是吗？也对，这江山本就属于你。今日我来，就是想向你当面解释清楚。此次叛军非我所领，叶天意现在已经完全迷失于野心之中，为了权力可以罔顾苍生。只有你我二人联手，才能够力挽狂澜，还百姓以安宁。我不愿意再看到当年齐国哀鸿遍野的悲剧再次发生。我之所以助你，是想还全天下百姓一片锦绣江山，而不是为了皇权血染天下。力挽狂澜吗？恐怕我办不到了。不与江山永存，便与山河永寂。
这是我身为夜市暗龙的使命。既然如此，荣景，你敢不敢和我力赌誓约，一决生死？今日叶清染以天之日，夜之月立誓，我与荣景一战生死，不波及黎民，不战火践踏百万精魂，生死输赢，成败一人耳。若我赢，天圣永存；若我败，大军归顺荣景。我以后与皇室肃清瓜葛，从此不再踏入天圣半步。怎么打起来了？你回来，荣锦。你吻了我，就打算这么一走了之？我认识的锦世子永远都是那么口是心非，明明冒着生命危险替我吸出蛇毒的是你，明明屡次为了救我而受伤却死不承认的也是你。我怎么会不喜欢你呢？只是如今比喜欢深很多，多到我心里再也住不下任何人。愿在一而为邻，成华守之于方；愿在长而为淡，数窈窕之闲身；愿得一人心，白首不相离。你听好了，从今日起，我荣景和云浅月恩断义绝，再无瓜葛。荣景，是你杀了我爷爷？是我杀了云老王爷。今日我的大仇终于得报，云郡主，对不起。丫头，你不要再天真了。谋逆之罪是要诛九族的，而且这个孩子是齐国余孽，只要你生下他，他必死无疑。除非什么？除非朕来做这个孩子的父亲。你救救他！你回来，荣姐。
竟然还能再见到你最后一面，真好！竟然，你坚持一下，我带你回帝都。小丫头，我累了，就当我是想休息一下吧。竟然，你不要睡，我带你回去啊！我们回家。小丫头，我知道，你已经把所有的事情都想起来了，对不起。是我骗了你，我不信用卑鄙的手段将你留在我身边。可惜，那只是我的一场梦。和你在一起的这段时光，是我这辈子最幸福快乐的日子。别怪我。只此一生，你都是我最奢侈的梦，所以我一点也不后悔将你留在我身边。我怎么会怪你呢？是你收留了我，是你给了我和灵儿一个家，所以你更不能死。你要是死了，我跟灵儿怎么办？竟然。虽然你在我身边，但是我知道你心里一直都是他。你现在想起来了，我更争不过了。我知道你来生也许为了他，这一世我争不到，来世便也不争了。我的力气早已经用完了，这一辈子能得你在荣华宫种了几十牡丹也算值了。小丫头，来世没有来生也罢。别胡说，我带你回去，我们还像以前一样，对酒当歌，把酒言欢。我带你去香泉山，这次换我烤鱼给你吃，好不好？回去以后，替我向叶倾道歉，是我对不起他。可我也只是一个人，只有一颗心而已。心甘情愿却为你流浪。竟然，竟然，花开一季只剩泪流淌。你不要死，我不准你死。竟然，一直今生也难再成双，且把红尘就此埋葬。叶欣然，我现在带着解药来了，你一定要等我。你若是敢一个人离开，坠入黄泉地府，我也要讨你回来。驾！欣然，你再试试。还从未给你抚过琴，听着我的琴声，你应该就能找到回来的路吧。很快我就送你回家。从今天起你叫我青染吧。青染？小魔王也可以，或者阿染、染爷。看你脸都蹭黑了，喂，你干什么？小丫头，吃个桃子。
丫头，都是我的错，明知道你对桃子过敏，我还什么？这欺人！我杀了你！小丫头。短暂分别，只为相守。朕和你还有一生一世呢。一生一世？对，你和朕的一生一世。为什么不跟他解释清楚呢？眼下天圣人人都以为是你杀了叶青然，如此下去恐怕会招惹祸端。你认为他现在会相信我说的话吗？天圣如今万民皆悲，谁会在意事实？云浅月只会相信他自己所看到的，他势必认为是我亲手杀了叶青然。可就算你赔上了自己的性命，也换不回他丝毫的悲痛和怜悯。他早已经把你认定成他的仇人了。仇人？是啊，以前我亏欠他那么多，现如今我又怎么会奢求他原谅我呢？误会解开终有时，但是不是现在。眼下朝局动荡，殿下要做进一步打算。你身后是万千嗷嗷待哺的生命，请你不要忘记自己的身份。你和云浅月早已经是两个世界的人。如今叶青染一死，天圣必将大乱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所以我们要早做打算。可是有更重要的事情需要我去办。什么事？找叶天一。为什么不等我？为什么不再等等我？既然我带来了，可是你为什么就走了呢？我求求你醒一醒，看看我好不好？你醒过来好不好？叶倩，叶倩。我不要你了，我愿意放你自由。你醒过来，也不要死在这里。你哪怕骂我一句也好。叶倩，倩月，你告诉我，是不是我害死了青然？是不是上天听到了我对他的诅咒？可是我说的那些都不是真心话，我怎么舍得让他死呢？我怎么可能真的舍得让他死呢？叶倩，跟你没关系，是我对不起他。
是我害死了他，怎么可能是你？你至少为他打来过欢愉，从一开始就是我的一厢情愿。如果没有这场瘟疫，就不会有这些所有的错误。叶倩，你不要这样说，你是清染妹妹正娶的，你才是他真正的妻子。可是他心里的人是你，跟他生儿育女的人也是你。叶倩，此事灵儿，他不是清染的孩子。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当初清染是怜悯我，知道我无依无靠，又怀了逆贼的骨肉，所以才收留我。这孩子是荣景的。你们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你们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清染，对不起，是我害死了你。这关系到皇室血脉和皇家颜面，为了保我们母子平安，清染当初才不得不死守秘密。清染，清染，对不起，为什么要让我误会你这么久？是我亲手害死了你，我永远都没有办法原谅我自己，我永远都没有办法原谅我自己。叶倩，你干什么？我说了，是我害死了亲人，你要杀就杀了我，替他报仇。叶倩，你冷静点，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逝者已逝，生者却不得不继续努力生活。你刚才的举动，只会令亲者痛，仇者快。以后不许再做这样的傻事了。如今最重要的事是护官回宫。叶倩，我们一起送皇上回家吧。有他的地方才是家，我是为他才来天上的。如今他不在了，我在这里只有痛苦的回忆。如今我只想回月姬，想回到那里了知余生。叶倩，王上，王上，天立月起。怎么，叶天一又攻下新的城池了？一座城池算不得什么，这次是天上的天塌了，叶清染死了。你再说一次，是我那个妹夫吗？没错，正是叶倩公主的夫婿，天圣的新帝叶清染被荣景一刀毙命。这真是天佑月齐，给了我们如此绝妙的好机会啊！御驾亲征的皇帝死在了敌军的刀下，天圣群龙无首，便可一口气拿下。你马上去通知随叶天意出征的月齐亲兵们，一定要打到最后，攻下天圣。是，顺便提醒他，不要忘了答应我的条件。叶倩公主可要召回月齐？叶清染都死了，他自然会回来。我月齐的好男儿大有人在，你马上办正事要紧。臣领命。殿下大喜，叶清染一死，真是大快人心。连皇天都在帮殿下。恭喜殿下。来，喝。哟，
这不是景世子吗？景世子素与我们泾渭分明，怎么突然大驾光临了？在下偶得一坛极品陈酿，特意送来为三殿下贺。哦，景世子为本王贺，这话本王可听不懂了。三殿下连娶数节，又恰逢新皇薨没，占尽了优势，为了三殿下离皇位又近了一步，难道不值得美酒相贺吗？荣景，本王没听错吧？你是来向本王投诚的吗？在下以为殿下对在下的来意已经一目了然。如果本王没记错的话，就在不久前还有人言称不屑与本王为伍，怎么光明磊落的景世子如今不怕跟着我近墨者黑了？星月飘摇，青丝摇欲坠。